话说，圣诞日午后，我从马鲁地驾驶到梅里机场，等2点的亚比航班。朋友下机寄车后，说他后脚刚刚从新站内科部 Postco 踏出来，前脚已匆匆忙忙踩上飞机。他从昨天踏进医院那一刻起，就在急诊部待到第2天换班时间才离开。好吧，原因嘛，就是医院忽然冒出大量心脏发病的人来。或许是冬至大吃大喝后的心血管效应。朋友说，他上飞机之前，把昨天的午餐、晚餐和今天的早餐、午餐4顿一次过吞进肚子里。朋友说，他能挺住，不想特地飞来梅里的酒店休息睡觉。我回想起当年在伊丽莎白医院实习时，也是像朋友一样这么能 fight 的。1年多来，待在沙捞越小镇的诊所安逸久了，差点忘了当年的自己。车子拐过来，弯过去，几下子就抵达贝尔绍自然保护区。满怀期待想看到犀鸟，走完1圈外围道，大约半小时，根本没犀鸟出现。我们改走林间小道，结果只把一群瘦蚊子喂得肥肥胖胖的，没看到真犀鸟。那就看看犀鸟的简介横幅吧。兜了2圈，就傍晚4点半。下一站，我们驶向加拿大山百余岁的油井，这大马第一座陆地钻油台，梅里的石油财神爷，从此在梅里生根了。可排石油公司转向海上开采石油之后，山上这一座钻油台就成了历史保护遗产，旁边的办公室也就成了石油博物馆。这里可以看到可排石油公司采油的历史，也可以走到山顶去吹风。这里也是梅里游客打卡拍照的地点，老妇人油井也成了网红。不知不觉，彩霞褪去最后一点色彩。今晚的晚餐就吃由朋友的朋友介绍的梅里一间有名的小吃店的 Quechap。晚餐后，我们便按照计划去都山海滩看蓝眼泪。我的车子在黑黑的海边路行走 ，GPS 把我的车带去坑坑洞洞的泥巴草丛里，并且指示已经抵达目的地。这草丛的坑坑洞洞，明显是被各种大型4驱车碾出来的，加上不久前应该下过雨，坑里都是满满的积水。如果开车硬闯，可能会陷在淤泥中，而在这荒郊野岭是不会有救兵来帮忙的。但是海浪拍打声清晰地传入耳中，目的地就近在眼前，我们决定冒险徒步前行。于是我找了块不挡道的硬地翻车，带着各自从 Mr. DIY 买来的强光手电筒，朝着海浪声的方向慢慢摸索着前进。我们越走越慢，小心翼翼地靠近深渊。朋友突然停住，原来手电筒照到脚尖前就是一个断层。聚光灯虽然照在海面上，但黑压压的一片还真不容易看出那就是浩瀚无边的大海。好在朋友反应快，立刻停住脚步，只差一步可能就下海了。我们站在断层边，用聚光灯扫描4周的情况，确定安全后才熄了灯。
我们的眼睛瞳孔在黑暗中放得老大，却没有看到都山海滩出名的蓝眼泪。我们摸着老路回到停车处，车子才出到大路，老天马上下起了倾盆大雨。由于雨下的实在是太狠了，车子打高灯也看不清路面，我只好全程30公里时速，花了1倍的时间，慢慢地爬回市区。圣诞节，市区的时代广场张灯结彩，虽然没有节目，却有很多人。我们逗留了一会儿，拍了几张照片，就回酒店休息了。第二天早上6点半，我们原本计划去兰贝尔国家公园的，但昨天的雨还没下完。于是我们便慢悠悠地先去吃早餐。今天就带朋友吃沙劳越出名的干盘面和沙劳越拉沙。过后再四处去找美丽的吉祥物海马打卡。最后中午把朋友载去机场，我也打道回马鲁地啦。